我是一只黑耗子，这是我的伴侣玉耗子，我们俩长期生活在蛋仔岛的下水道，靠着蛋仔丢弃的残渣剩饭度日，日子姑且还算能过。但是最近蛋仔岛的环境越来越好，垃圾也全部被分类处理，所以现在的下水道已经没有什么能吃的了。黑哥，我肚子好饿呀，要不咱们走出下水道去蛋仔岛觅食吧。不行，你忘了长辈们祖传下来的规矩。鼠子鼠孙们，大家务必要谨记，千万不要离开下水道，因为只有在这里我们才是安全的。蛋仔岛上的蛋仔并不喜欢老鼠，只要被发现，他们就会不惜一切代价将我们抓住。然后，可是我已经好几天没吃东西了，再这么下去肯定要被饿死。既然这样，我还不如去蛋仔岛闯一闯。可是长辈们为了阻止我们去蛋仔岛设置了很多障碍，而且我听说至今都没有老鼠可以闯过去。这不试试怎么就知道我们不行呢？死鬼，既然事已至此，为了生存豁出去了，走。玉儿，这关卡看起来好像不难，家属们，大家觉得我和玉儿可以顺利通过吗？相信我们有这实力的扣一，不相信的扣二。辉哥，好像确实没有长辈说的那么恐怖，难道是我们太强了吗？可不能掉以轻心，看这一关，我们需要把游戏桶丢进水里面大陆。让我先来探探路。我来。好，和玉儿轻松通过，抓紧走吧，千万别被长辈们发现了。从这里爬上去就可以前往蛋仔岛。快上去快上去，我心情都有点激动了。哇，辉哥，这里就是蛋仔岛吗？好漂亮呀。蛋仔岛好像并没有长辈们说的那么可怕呀。保镖大本营，玉儿，或许咱不用饿肚子了。辉哥，别磨叽了，我都快要饿死了。我说你胆子也太大了吧，万一被蛋仔发现可就完了。辉哥，这里好像没有蛋仔，我们快找找吃的吧。希望我们运气可以好一点。家属们，大家要不要给视频来个点赞，给我和玉儿积攒欧气，我们能不能填饱肚子可就看你们的啦。素晴らしい。这什么破地方呀，穷的叮当响，连个残渣剩饭都没有。我看这宝贝大本营还不如我们下水道好呢。什么吃的都没有，我们怎么办呀？这天都黑了，而且还下着雨，咱必须抓紧。玉儿，这户蛋仔的家门是开着的，咱要不要进去看一看？哎，这里的木板有松动，玉儿，咱们快一起咬开它。嚯啊，果然有很多食物，这下可有口福喽。但是辉哥，房间内有我们的天敌，这可怎么办？我估计咱们还没有吃上食物就要变成小猫咪的盘中餐了。辉哥，我先去吸引他注意力，你先去吃东西，咱们互相合作。好好好，那我抓紧寻找食物，包子、糕点、巧克力蛋糕，还有棉花糖，好吃，太好吃了。啊，真香。辉哥，你别废话了，吃饱了就换我。来了来了，我帮你吸引小猫注意力。折腾一天总算吃到东西了，番薯、蔬菜，还有淀粉肠，丰盛，简直太丰盛了。玉儿，你多吃点，我已经吃的差不多了。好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差不多了，咱们快原路返回，别等会儿被发现了。辉哥，有陷阱，这门口怎么有个笼子？完了，彻底完了呀。小镖头，这什么情况呀？这是刚刚一个蛋仔送过来的，说是昨晚有两个老鼠闯进他们家偷食物，然后就被抓来送到了保镖队，说是交给咱们处理了。我的天，送来两只老鼠，我们也不知道该怎么办呀，难不成要当宠物养起来？我来，交给我吧，因为老鼠还是我最适合照顾他们。
就让他们俩陪我作伴。哦。